那淫贼，竟敢一再伤我全真弟子，今日居心何在？道长，在下郭靖，此次诚心上山拜见长春真人，请道长千万不要误会。贫道见阁下武功了得，特向阁下奉劝一句：向来女色误人，何况全真教与阁下素武朝月，你何必助纣为虐，与干奸人上山捣乱？我劝你还是即刻下山，否则休怪贫道无礼。道长，你此话是何道理？什么女色淫贼，在下真是一无所知，请道长容许在下与长春真人见面，一切自有分晓。岂有此理！你这个淫贼依然是执迷不悟。如果你要见我叫长春真人，就先破我的阵法吧。上！天罡围掌阵。金王阵。皇帝们，在下刚才得罪了，还望各位道长多多原谅。难道全真教出事了？郭兄，郭靖拜见邱道长、王道长。哈哈哈哈！静儿，有你在这儿，全真教就可以安枕无忧了。好。静儿，几年不见，宫里有精进不少嘛。王道长过奖了，静儿来迟了，是在重阳宫遭人捣乱，是在罪过。哎，你是什么人？这么大的口气，未免实在太目中无人了。两位前来重阳宫捣乱，所谓何事？混账！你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有种的就报上名来！在下贱民何足挂齿，只不过全真教的邱道长、马道长、王道长，都是在下的恩师。哼，藏头露尾，算得上什么英雄好汉？好，今日就让小王我领教一下你所谓的全真教武功。既然如此，就让你知道全真教武功的厉害。师弟，我没事，还没请小阁下高姓大名。本人行不更名，坐不改姓，郭靖正是我。原来是射雕大侠，我们大蒙古国当年的金刀驸马，怪不得武功如此的厉害。小王万分佩服。可惜，小王今日尚有要事在身，不便久留。10年之后，再来讨教。好，10年之后，郭某一定在此恭候大驾光临。姓霍的，你听清楚，不出10年，贫道一定要清算今天这笔账。好说好说，师兄，我们走。走。拜见师伯师傅。知敬，刚才你上哪儿去了？
刚才我在殿外。啊，是这样的，刚才我和这位道兄在外面有一点误会，现在已经没事了。哦，致敬，快点拜见郭靖郭大侠。他真是郭靖。郭大侠，刚才多多得罪，请你包涵。道兄，所谓不知者不罪，更何况今日重阳宫大敌当前，难怪道兄对我有所误会。现在误会已经冰释了。对了，道兄，刚才我带的那位小兄弟，劳烦你把他放了。知敬，你收藏起郭大侠带来的人，现在人在哪？郭伯伯，我在这里啊。顾儿，正巧正巧，快来拜见几位道长。啊，拜见几位道长？是啊。但是我恐怕时间不多了。时间不多？为什么？是啊，你看这里又有老道长，又有大道长，又有小道长。如果我拜见这么多位道长的话，我怕里面那个肥道长呢，会变成一只肥烧猪了。着火了！救火了！哎，救火！你这个小杂种，我要取你狗命！你滚开！青毒，你疯了！弟子该死。究竟发生什么事？弟子无用，请师祖爷责罚。你有用无用，现在不谈。我问你为何弄成这个样子？回禀师祖爷，刚才师傅抓了这个小子，这个小子回来，叫弟子小心看管。谁知这个小子诡计多端，说很急要去小解，弟子一时好心就把他放了。谁知他将马桶往弟子身上倒，弄得弟子整身都是。后来又趁弟子不觉，抢了弟子的剑，指着弟子的喉咙。弟子想好汉不吃眼前亏嘛，所以唯有束手就擒喽。顾儿，你太过分了，居然放火，万一搞出人命怎么办？郭伯伯，你放心吧，顾儿只是在柴房外面放了一场小火嘛，绝对不会烧死人的。哼，谁叫他以大欺小，趁郭伯伯和你们那些臭道士过招的时候，从后面暗算伤人。是没错，但是真是不打不相识。静儿，看来林公子真的有乃母之风，一样是这么聪明伶俐啊！邱道长，你误会了，过儿并非是弟子的孩儿。哦，那么这位小兄弟是？他就是我义弟杨康的遗父子。想不到杨康竟然留下一个遗父子。对了，静儿，其实你的武功已经远胜于我们全真七子了，为什么你还带过儿上山学艺呢？其实你可以亲自传授武功给他的。这件事说来话长啊。刚才我上山得罪两位道兄，请两位道长恕罪。刚才要不是静儿你出手相助，恐怕重阳宫已经一败涂地了。知敬，是师伯，全都怪你不好，敌我不分，差点被你误了大事。弟子刚才听到亲睹报告，说山下有人敲打石碑，才误会郭大侠的嘛。不关道兄的事。说起来，弟子也有些不适。要是弟子乱打石碑，就不会产生误会了，请道长恕罪。对了，刚才那些人来重阳宫闹事，究竟是何方神圣啊？刚才那位自称什么霍都王子，听说他是成吉思汗的子孙。静儿，你可有见过此人？近10几年来，我都没有跟蒙古旧部联络过，也没有见过在大汗子孙中有霍都这么个人。我看八成是这个恶贼为了抬高身价，所以胡乱吹嘘。对了，刚才我和那个人交手的时候，我发觉他的内功殊不简单呢。不错，看他的武功家术，属于西藏一派。另外那个藏僧达尔巴是他的大师兄，他们两人一来到就突施暗算，重伤好师弟。要不是静儿你及时赶来，今日恐怕……真是奇怪，这两个人是来自西藏，何以会来到重阳宫滋事呢？这件事说起来，跟我们重阳祖师大有关联。静儿在。
你看看石壁上的诗句有什么特别之处？子房智王琴，曾进桥下履。哎，邱道长，这些字好像是用纸力刻上去的。不错。啊，血肉之躯能够用纸力把字刻石碑上，重阳真人的武学修为真是惊天地泣鬼神呢。这些字并不是重阳师祖写上去的，那到底是何人？想当年，重阳师祖年轻的时候，因为痛恨金兵入侵，曾经率领一师抵抗金兵，可惜师孤力弱，始终抵挡不了金兵的锐势。在连战皆备之下，先是心灰意冷，之后就自称活死人，一直隐居在终南山的一个古墓中，无论如何也不肯出古墓半步。后来，有位武林前辈来到古墓外，对仙师百般辱骂，一连骂了7天7夜，终于将仙师引出古墓之外。莫非这位前辈是东邪西毒、南帝北丐其中一位？论武功，这位前辈恐怕还在东邪西毒等人之上。哦，只不过，由于他是一介女流，不喜欢抛头露面，所以他的事迹在江湖上一直鲜为人知。哦，原来这位前辈一直非常仰慕仙师，可惜他心高气傲，始终不肯表露他的爱意。仙师当然知道他的爱意，不过他始终不能够忘记国仇家恨，一直以匈奴未灭，何以为家做借口，对这个前辈的爱意只好装作不知。谁知这位前辈以为仙师瞧不起他，一怒之下就反目成仇，还约了仙师在终南山这里决斗。这位前辈姓林，贵名叫做朝英，你这有何苦呢？王重阳，你废话少说，我今日无论如何都要跟你分个胜负，想如何比法，尽管说吧。论武功，你一向比我优胜，我认输算了。混账！你分明是不把我放在眼里，我林朝英怎么也咽不下这口气。既然你一意孤行，那我也没办法。至于如何比试，就由你决定吧。好啊，不过在决定如何比试之前，我要和你约法3章。你尽管说。第一，如果比武是你赢的话，我就当场自刎，好让你以后耳根清净。第二，万一比武是我赢的话，那你的活死人墓就要让出来给我住，终身听我吩咐。第三，如果你做不到的话，那你就要做和尚或者是做道士，总之要在终南山建立4观，陪我10年。啊，这位前辈开出这种条件，就是逼重阳真人，要不就是娶她，要不就得出家入道，终身不娶。不错，这位前辈就是这个意思。仙师在几经考虑之后，终于有所决定。他决定，无论比试任何武功，都认输算了。邱道长，他们到底比试些什么呢？就是比试在石壁上面写字。不错，我想比试一下我们的纸上功夫，看看谁能够在石壁上刻得深，就算谁赢。我自问没这种本事。如果朝英你真的能够用手指在石壁上写出字的话，那我只好认输了。既然如此，你当定和尚或是道士。写些什么好呢？古今出家之人能够称得上真英雄、真豪杰的，首推张良。当年他反抗暴秦，不图名利，跟王重阳你可以说的是一时瑜亮。仙师只好长叹一声，无话可说。在当晚就立即搬离活死人墓，第2天就出家做道士，在活死人墓的附近建立了一座道观，就是重阳宫的前身。血肉之躯能够用手指在石上写字，这位前辈的武功真是到了惊世骇俗的地步了。这件事当年骗得了仙师，想不到今天仍然骗得了静儿你。啊，莫非这件事另有乾坤？不错，当年仙师出家之后，对这件事一直耿耿于怀，直到有一天，
遇到你的岳父大人之后，才真相大白。静儿，你看在石壁上面的后半首诗，就是黄岛主用手指题上去。哦，是啊，哎，怪不得字迹完全不同啊。不过我岳父虽然有弹指神通的绝技，但是用手指在石上刻字，我看他还没有这个能耐。黄岛主才智过人，他一听仙师讲完之后，就立刻想通各种奥妙。想当年，那位姓林的前辈在石上用手指写字之前，曾经用手掌抚摸石块。原来他在掌中暗藏化石丹，使得石块变得松软，然后再用手指去写字。黄岛主一样画葫芦，用这个方法在石上题了这半首诗。那位林前辈真是太过分了，用这种诡计逼重阳真人出家。情之为物，往往令人颠倒终生。只不过这件事再想深一层，如果当年仙师不是因此而出家的话，就不会创立全真教。各种祸福实在难以论断。对，邱道长，霍都那伙妖孽，他们上终南山来，和这段前尘往事又有什么关系呢？问题就出在这里。当年这位林前辈并无收过任何弟子，他身边只有一个丫鬟。他们主仆10几年相处，林前辈就将武功全部传给了这个丫鬟。后来这个丫鬟又辗转将武功传给2个弟子，大弟子就叫做李莫愁。赤脸仙子李莫愁。静儿，你见过此人吗？这倒没有。当年我大师父柯大侠和他交过手，他说此人心狠手辣，有胜当年的铁狮梅超风。不错。至于那位小弟子，我们只知道他姓龙。怪不得了。我一路上山的时候，那些道兄猛说我是淫贼，说我休想娶得这位姓龙的女子为妻。原来有这么个前因后果。算起来呢，今天就是这位姓龙的女子18岁的生辰，也就是比武招亲的日子。比武招亲？其实这些都是李莫愁散播出来的谣言。当年李莫愁为什么离开古墓派，变成一个杀人不眨眼的女魔头，各种原因我们并不清楚。只知道在不久之前，江湖上流传着一个谣言，说今天就是这位姓龙的女子18岁的生辰，她会比武招亲。只要谁能够打赢她的话，不但可以娶她为妻，而且古墓里所有的武功秘籍以及珠宝财物都会尽归她所有。所以霍都这群淫贼连群结队的上终南山，就是为了这件事。不错。想当年仙师和那位林女侠渊源何等深厚，我们全真教又岂能坐视不理呢？眼见一群武林败类在终南山欺负一位18岁的少女，所以我们在上山的各主要路口设下关卡，希望那伙淫贼能够知难而退。过儿，我看就送到这儿吧。郭伯伯，俗话说，天下无不散之宴席。过儿，你安心在此处学艺，郭伯伯一有时间就来看你，知道吗？不是，郭伯伯，过儿，你到底有什么心事？过儿想跟您回桃花岛。什么？你跟我回桃花岛？是啊，那大不了这样吧，郭伯伯，过儿答应你，以后再不调皮闹事了，全都听郭伯伯您和郭伯母的话。郭伯伯，您带我回桃花岛吧，过儿真的不想一个人留在全真教啊。哎，那怎么行呢？过儿，那你暂时留在这儿将武功学好，等我回去向柯公公解释一下，等他气头过了，我自然会接你回桃花岛。这样，如果柯公公他不肯原谅过儿呢？哎呀，傻瓜，柯公公怎么会不原谅你呢？况且，全真教的武学，乃是天下玄门正宗。过儿，以你的聪明才智，他日成就必定是无可限量。郭伯伯，你忘记了，当时我们上山的时候，我和赵之敬两师徒有个过节，如今要我拜赵之敬为师，惨了，他一定会公报私仇的。
到时候过儿教……哎，全真教那是名门正派，他们的弟子又岂会是非不分呢？况且有你邱祖师爷在此，他的为人我最清楚了，他一定会主持公道。过儿，你放心吧。可是，送君千里，终须一别。过儿，你回山上吧。那，记住啊，要努力学好武功，他日长大成人，为国家民族做一番大事，知道吗？既然如此，过儿知道应该怎么做了。那郭伯伯就放心了。你好好保重。郭伯伯，你也保重啊。郭伯伯又不肯将我带回桃花岛，就随便将我交给那帮臭道士。他明知道赵志敬的武功不怎么样吗？还叫我跟他学武功。你就算学的一模一样，那又怎么样啊？有个屁用啊！